嘿，今天玩玩具了吗？脸长在胸膛上的强者将军，为什么脸露在外面还能这么难打，就不得而知啦。本集来看看由万代出品的《超合金魂 GX110 暗黑大将军》，登场于作品《无敌铁金刚对暗黑大将军》，是《无敌铁金刚》原创剧场版的第二弹，但实际内容基本上是《无敌铁金刚》原作最后一话的另一种版本哦。除了把战场给扩大到全世界之外，无敌铁金刚凄惨的遭遇也就更加的详细描绘啦。然而，虽然作品名称叫做《无敌铁金刚对暗黑大将军》可是这两位在剧中根本没有交到手哦，放到现在的话，有可能会被告诈欺。暗黑大将军，不同的作品在设定上会有部分有所出入，是迈锡尼帝国的人形超大型战斗兽，也是大头目暗之帝王的重要左右手，具有强大的力量还有战力，甚至连大魔神的大招也无法伤他分毫啊。他个人不太喜欢搞小动作，总是期望能跟对手来个正面对决，所以虽然是反派啦，但是个有武德的反派哦。整体尺寸有与格劲系列相对应，不含头上的角，头顶高大概是20公分。重量表现上意外的还行哦，合金成分都集中在下半身，大概是这么重。对照原设定，这没有什么好挑剔了吧？不就活脱脱从设定走出来的样子吗？但其实，在2018年，万代曾经就以另一个产线出过《暗黑大将军》DC 版咯。不过当时并不是全可动的玩具啦，对照起来，两者在细部上还是有很多不同的地方。上面的脸涂装相当工整坏坏的威压气势也表现得很好。身上真正的脸，胡须毛发是软胶材质，但还是要小心末端受损哦。不过这张脸的眼睛是不是有点过开呀？身上金色部位有涂装，也有电镀。虽然是很想吐槽要用电镀，为何不全部都用嘞？但有用还是给赞啦。两手臂根部为了可动性有刻意往外突出，不过平时都会用披风挡住，所以还能够接受。两条腿几乎都是合金成分哦，喷涂的金属效果也很出色。重点是那个金属摸起来冰冰的，就是爽。头顶部是分件，但要左右转动要把头稍微往上拉一点。整体表现还算不错啦，低头感觉很凶哦。身体有点意外它不能左右转动，但往上拉伸之后就可以前后摆动啦，只是这个关节有点松。手臂转动竟然是齿轮关节呀，我的天！根部有外拉关节，但是大胸肌太大挡住啦，所以那个幅度不大。水平抬举不到90度，但堪用。上臂可以转动，手臂弯举可惜就只有90度。有附属2.5对的替换手收，前裙甲跟侧裙甲都可以掀开，髋部没有特殊设计，但是齿轮关节，向前抬举有90度，水平抬举并不大，大腿可以转动，膝盖是双关节，但是外形有妨碍，不过还是可以超过90度，脚踝下拉可以提升脚掌的可动范围，但整体仅是普通哦。披风肩甲是塑胶材质，所以还是对可动性造成影响啦。不过披风的本体是布制品哦，双色缎面两面的发色都很抢眼，周边有铁丝在里面哦，所以可以自由的调整披风的造型。有附属暗黑大将军的剑还有剑鞘，连接本体的链子涂装也是电镀哦，整把剑都是电镀，相当的漂亮。但是偏偏剑鞘竟然只是塑胶成型色不偷吃不万代就是感觉不对劲。与本体连接的时候，左侧裙甲要替换一个零件哦。有没有挂着剑，确实对整体的气势有很大的影响。最后，本款超合金魂却没有附属地台支架，万代小气巴拉。在系列作品里，暗黑大将军总是被设定为很强力的对手，也常常会借用他的威名来当做作品的标题，不过不一定会对战到啦。虽然被设定是如此强大的敌人，但在激战游戏里面，通常是剧情表现得很有气势，实际上的难度并没有这么的强大，反而没有原作中带给观众的那种震慑感本款相当的朴实，并没有太多花俏的设计，当然原设计本就没有什么花俏的设计啦。不过实际拿到手开箱后，意外的很有满足感哦，有可能是因为重手感相当强烈，冰冰的金属感很直接。当然，本款还行的可动性带来还行的把玩性，以及有气势的外形，这些也都是蛮加分的地方。虽然那个腰确实是比较松啦。总之，本来应该配合格劲版大魔神一起推出，偏偏两者的发售日期并没有同时。但看着外盒后面两者对战的展示，不免就对格劲版的大魔神更加期待啦！干得好啊，暗黑大将军！
就这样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拜拜。